我现在在陕西汉中市西乡县的一个村子里面的停车场里面，这个村子叫枣园村。今天晚上准备就在这边搭帐篷露营了。看一下，这里的公共厕所没有水，在附近的小卖部买了3瓶。我在安康休息了2天，然后把摔坏的镜头寄出去修了之后，就接着往甘肃的方向走了。今天走了180多公里，明天会路过汉中，但是就不在汉中停留了。我这个帐篷它是这种扣上的，一扣就好了，还是挺方便的。上次这个锅不是翻了好几次吗？把这个卡上之后确实就好一些，但是如果弄不好的话还是会翻，但是基本上是可以了，还是得小心一点。装不下这个碗，煮化了应该就装得下了。啊！它怎么在冒烟啊？这个碗太小了，但是我不想用那个大碗，因为这儿没有水洗锅，这个小的好洗一点。还挺好吃的，早知道直接用大锅煮了，浪费半瓶水。看着还不错。我好害怕呀，我怕它又翻了，感觉很摇摇欲坠的样子。吃饭又吃草了。哎，我服了。有一只不知道是流浪猫还是散养的，村民散养的猫，把帐篷跑到帐篷里面来，把吃饭吓得屎尿齐飞。臭死啦！都1点40了，打了2次，他们1点的时候打了1次，我去把他赶走，然后他又跑过来了，我刚要睡着，看，就是这只，过来，咪咪。睡觉了。我手机坏了，它近视了，它只有拉近了才清晰，变成广角之后就看不清了。昨天吃饭被那个流浪猫吓出了一声，吓得拉了一声。我给你们看。我真是服了，这个是他拉到这个里边了，然后我垫了一些，这些现在留下来是他身上的，臭死了！现在这地上昨天他拉的，我已经给他弄掉了。天哪，看我的黑眼圈！你不许进来，你身上有粑粑。今天去住个店给他洗个澡吧。这个包也得洗，包里面全是粑粑。我上头真坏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昨天晚上露营在这儿，还是挺安全的。这是一个村子的停车场，也还行，不算很吵。今天还得给吃饭洗，一身的粑粑。你怎么会吓出屎啊？这是不是豌豆尖呀？昨天晚上煮粉的时候应该掐一点，丢到粉里面的，这样就有青菜了。
哇，确实是豌豆啊，看。不过这应该是人家种的，那边的应该是野生的，那是绿化带。终于都收拾好了，吃饭，进包，上去，进去。他不愿意进去，这里面好臭，都是他拉的粑粑。你不想进包？那你待在这里呀？准备出发，全程183公里，大约需要3小时34分。即将右转。菠萝多少钱？菠萝嗯，哈，没选的是4块钱一斤。要一个。高德地图持续为您导航。老板，现在还有东西吃吗？只有面条。要个，那就肉丝吧。哈哈，你们猜这顿饭多少钱？一个大菠萝，加1碗肉丝面，面7块，菠萝6块，总共才13块。终于到了，刚刚进县城的那个路上，好像是煤气工厂，好奇特呀，那个工厂。看这个房间，有2个窗户，挺好的，我就喜欢窗户多的。但是房间里有股味道啊，先把吃饭放在浴室，它身上太臭了。这么湿。